那么我们看过了女性微整形这么一个趋势之后，我们来看看国外的男性啊到底什么样子，对吧？我们要想说 OK 我们以后中国是什么样子，我们看看国外是什么样子。那么这是我看到一个韩国的啊一个男性健康方面的一个机构啊，他呢做的一个网站。我们看看啊，这叫什么哈伊曼男科医院，对吧？那么大家也了解，很多男性啊，他去做这些男性的咨询的时候啊，人家不喜欢这个说大庭广众之下，是吧？我要注意保护我自己的隐私啊。虽然我的年龄在增长啊，我各方面机能在下降，但我不希望别人知道这些。这跟女性的很多时候也是思想是一样的哈。我们看看他们都有哪些提供的服务啊？有男性增大的这个服务，早泄啊，勃起障碍、结扎、包茎啊，就这些啊。比如说输精管结扎的啊，性门诊中心就是想给大家去。我们国内可能像这种做婚姻咨询啊、性咨询啊，很不太多。但国外很多时候的话呢，他们可能会把自己跟伴侣这个很多啊性方面的这些问题，跟咨询师啊一起沟通，让咨询师来帮助你们啊。这个的话呢，其实在我们国内的话呢，还不太多见的。还呢，那男性还包括了体型肥胖中心，对吧？哎，你比如说这个人很胖。但是呢，你是接下来去哪儿？我们国内倒是有一些所谓的这个体型肥胖中心也好，或者是减脂中心，对吧？比如说做现在有些医院的话，你开始做胃大部切除啊，帮助你去这个控制体重啊。那么这些的话呢，人家未必是做胃大部切除的，但是很多时候通过所谓的什么汗蒸啊，什么都各种方面吧，使得体型越来越好，包括运动。还有就是说男性的秃头啊也很重要啊，那么皮肤毛发中心。所以呢，你说韩国的，我们以韩国为例，男性健康人家关心的是什么？基本上韩国已经给了我们一个非常这个典型的一个我们可以做，我们可以去想象的一个空间了啊。那么我们之所以没有做到这些，说白了还是因为我们做的不够好。我们有一天如果真的能够像人家一样，把这些男性关心的问题都整合在一起，人家以后到这边来，是吧？到一个男性健康的一个机构来，一站式的，有什么问题都可以去解决了，对吧？